兄弟们，看看这个是啥？4根黄牛鞭，6斤公鸡蛋，还有10个牛蛋哦。这道硬菜呀，是帮广东省揭阳市朱老板煮的，这已经是第5次给他煮了。食材已经准备好，咱们直接开始下锅。先把牛鞭、牛蛋焯一下水，倒点龙虾米酒，牛鞭焯好水，小萝卜就给它捞出来喽。切牛蛋。 小萝卜切牛鞭是非常细致的，刮得非常干净。弄干净的牛鞭从中间给它破开来，然后把料管给它抠掉，最后打上花刀就可以了。全部切好以后啊，咱们把这个牛蛋跟公鸡蛋倒在一起，给它腌制一下，来点姜末、胡椒粉。 倒入龙虾米酒，搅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哦。牛蛋腌制好以后，咱们烧一锅开水，往里面撒点盐，把它倒进去烫一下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它的异味。烫硬以后，捞入冷水中，最后用清水给它冲洗干净。 花费了3个多小时的准备，终于弄好了。现在起锅倒油喽，油热以后下老姜、洋葱，下入香料，炒出香料味，下入牛鞭，当这个牛鞭炒到散开来，咱们就给它撒盐喽。 倒点老抽上色，来上一点生抽。老板交代多来点香辣酱，给它拌匀。颜色上去以后啊，倒入龙虾米酒。米酒煮开以后啊，这个牛鞭也金黄了。接下来咱们给它加水。 水加到没过牛鞭就可以喽。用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1个小时就可以出锅喽。好了，时间到，出锅之前，咱们把香料给它挑出来。挑出香料以后，咱们倒入牛蛋、公鸡蛋，撒上胡椒粉。 倒点蚝油，翻拌一下，煮个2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好，出锅。太香了。 大补神器，兄弟们！饭凉以后打好真空呀，明天就帮朱老板给他送过去。